一个大大的屏幕，不知道等下有什么惊喜。Each unique unto itself. Each. It grew and multiplied.Until the few became many. Some set down roots into systems. We turned off the lights. That's how you swim? This is my breakfast.Good morning. 大家好，我是 William Shin， 全美国的最好的 Realtor。不要忘记点赞和 subscribe。我今天在 Las Vegas， 我们要玩。春假我们在这里玩。OK， 昨天匆匆忙忙的来到了 Vegas， 一般出来第一天都没有时间录这个片头啊视频。昨天已经看完那个 Sphere， right？It's called Sphere. Sphere, yeah, okay. 然后今天早上吃完早餐，游完泳，我们要准备去下一站了，对吧？下午准备去哪里？Antelope Canyon。中文叫什么？我也不知道。羚羊谷。羚羊谷。Let's go。Good morning。Good morning。其实是又是下午了。我们现在去羚羊谷。我们今天出发的时候，四月份那个马斯克给我们送了一个礼物。马斯克，4月1号的愚人节。对，然后就给我们这个特斯拉，他送了一个全自动驾驶30天的 free trail。所有人，我听我朋友说，所有人哦，是吗 ？OK，、啊、所有的人。我们今天在 Vegas 的道路上，我们测试一下啊。这是给我们这种胆小的人，一定让我们试一下。对，在这种繁忙的道路上，我看看他开车 ，Let's go。那他那个 GPS 是告诉他自己的那个自动驾驶的那个机器吗？对啊，告诉他。对啊 ，Wow，That's cool。Surrender. Okay.
店的停车场，我们踹一下，自己去停车场，我手扶在上面。OK， 前面有个 stop sign。哇，这个town很漂亮啊，有雪山，还有红石。There you go. Yeah. Pretty cool, huh? Mountain lion.、Uh-huh. 现在考验他停车的，肯定比我技术好。安姐，等一下，你来开哈。嗯，反正自动驾驶嘛，你来开。我不能，我不想要那个。啊，他到这里走得很慢，看。太慢了。锁水。他有多乖了哈。把后面人家自己开的人给急的。好乖呀、啊，对。自己慢慢锁。That's enough, mommy. That's enough. 你确定吗？我都还没看到充电桩在哪。It's right there. 哦，我看到了。我很想看他自己停进去，他能不能自己停进去，然后把尾巴嘟伸个尾巴出来，然后插到那个充电桩上面去。这就到了。开了将近五个小时。这叫什么 ？Lake Powell 是吧 ？Powell 湖。这边是有景的房子，有湖景的房子。哎，湖在哪里？我有看到吗？那边在那个方向 ，Lake Powell。当当当当。大自然呢、啊，一片荒漠当中，一个大湖。那边还停了很多船呢。哦，是一个大坝是吧？才把那个水隔起来了，才存起来了。那边还有很多船。Beautiful。嗯。Angie。哇 ，beautiful color。很漂亮，给大家看一看。哦，那个就是那个水坝。这个大坝是什么时候有的？1960年以后。1960年以后 ，OK， 今天的知识点够了。请百度。Hello, guys.今天去哪里？这里是哪里？马蹄湾，马上到了，好多人呢。哇哦，好期待哦 ！All right。哦，哇哦！看一下。哇。哇哦！妈咪。哎，我们这个摄影师这样，这样更安全一点。好，我们到马蹄湾了，给大家看一下，给大家看一下。没有保护哎。这个就是明明胆子又小，好奇心还很重。哇，这个边上真的很危险。
好，等我们看一下成品哈。中午十二点，好，这里面其实蛮黑的。今天这个小朋友出发以前摔了一跤，膝盖上，还有哪里？对，但是坚持还是把这个看完了。我的老父亲，我最亲爱的人，这个上 bus 之前摔一跤。哎，其实安吉妈妈觉得你还挺勇敢的，真的。他自己走完了，还可以把整个 tour 走完了，实在不行了，是不是？哦，痛啊！给你婆子。哈哈哈！哎，好玩不？那你说走两步就转过来，一、二、哇，他们不过的，原来不是你太阳会走回去比较舒服一点嘛？对，比较容易一点。不用再晒，不用再一直跑，我估计他们夏天这里根本受不了。给大家看一下我们刚刚走的那个 trail， 其实呢就在这个地缝里面，就在这上面地缝里面，我们刚刚从那边进去，从那个缝里面一直走一直走一直走，然后从那边出来，到了雨季的时候它那个水呢就从这边流下来，穿过那个缝，应该是穿过那个地缝。哇，一击就中了。
谁说了耶？老司机、啊。老司机都躺上了。